坚持一会儿啊，马上就录完了啊。今天我感觉录的都不是脱口大会第三季，我感觉录的是一坐到底。哎，坐得给我难受的难受坏了啊。因为我一开始的计划呢是这个赛制，你们也知道啊，一共有50个人对吧，然后晋级25个，淘汰25个。我在想有没有这种概率先淘汰25个。我失算了，我失算了。脱口秀现在还是挺厉害的，嗯，挺厉害的。还有几个混子啊，但是他们是我的好朋友，我就不提了啊。其实气氛挺好的。哎呀，现在有50个人了，现在随便聊一点好吧，我给大家介绍一下，因为很多人都不认识我，对不对？我叫小北啊，然后我现在是一名全职的脱口秀演员，然后我上一份工作呢跟这一份工作一点关系都没有，我之前的工作是做美妆博主的。没看出来吧，我这个德行也能做啊。当时我做美妆的时候，你知道，当脱口秀特别火，然后我现在做了脱口秀之后，美妆又开始火了。我这个命，你知道吗？真的改行都赶不上热乎的，真的很惨啊。哎，我很喜欢看现在的美妆视频，因为我觉得现在短视频太厉害了，滤镜很厉害，你知道。而且我觉得人真的会不自觉地修饰自己，真的会不自觉地修饰自己。前两天我跟你们讲个故事，我跟约一个女孩出去吃饭。我约她吃饭之后，开始发现我自己不自觉开始修饰自己了，甚至变得有点虚伪，虚伪到什么程度你知道？那天我刚跟她进餐厅，我就开始跟服务员说谢谢了，变得十分有礼貌，然后还很绅士，你知道，拉椅子让她坐下。这要放在我初中，把这椅子拉很远就不错了，你知道吧？我还让她坐下，我让她坐地上。那天我已经虚伪到什么程度了，给你们讲一下。那天是我们第一次见面啊，然后她就开始问我一些问题，她说：“小北，你平常有什么爱好吗？”我说：“我平常喜欢。”看书，看展，看天空，我从来不会看这三样东西，你知道。但是我觉得好的关系就是这样，你知道，我在修饰自己，他知道我在修饰自己，但我们不戳破，你知道，保持一个很合适的距离，你知道。然后那天我们聊得真的很开心，回去之后他又不回我微信了。但我知道不是因为我的修饰，因为现在女生都喜欢另一种修饰的男生，就是那种朋友圈经常发自己身材八块腹肌那种男生，你们经常见吗？然后他们每天在网上就是这个德行，在朋友圈那些照片就这样，就这样。我真的很讨厌他们，但我很理解他们。他们就是为了让很多女生觉得啊，我是那种很健康的男生。其实我跟你们说实话，他们不是，他们就是为了吸引你们。真正健康男生是那种凌晨5、6点跑步的大爷。他们是真的想多活一阵子，你知道吗？今天就是我80大寿了，是吧？他们是真的想多活一阵子。而且我跟你们说，真正健康的身材，我觉得应该像我这样，就是看起来很瘦，但是有肚子。我给你们形容一下我的肚子，我的肚子什么样子？我的肚子就像啤酒倒快出冒出的沫一样，我一坐下，我肚子会流出来。给你们展示一下。我很喜欢我这个肚子，我觉得很可爱，而且跟我这种男生谈恋爱会很开心。你看，比如我们吃完饭之后，然后吃完饭之后，我说吃的好饱呀，摸一下自己肚子，安慰自己一下。要是跟那些八块腹肌男生吃饭就很奇怪，他说啊，我吃饱了。咯咯咯咯咯，小北，小北，跟这种男生谈恋爱会开心吗？根本不会，怎么会呢？跟那种结婚啊，老公家洗衣机坏了，没关系，拿过来，咯咯咯咯咯咯咯，洗干净了。而且啊，根据我这两天观察。我几乎没有见过那种结了婚之后还有腹肌的男生，基本肚子是越来越大，你知道？那种40岁的男生啊，跟怀胎5月一样；50岁的跟怀胎9月一样；60岁的跟怀了个哪吒一样，很恐怖，真的很恐怖。而且我觉得像我们这种男生比较坦诚吧，因为我们跟你谈恋爱之前就告诉你们，我们肚子就这德行了啊，不可能再好了，最好就这样了，知道？最好就这样了。希望你们能够喜欢有肚子的男生啊，毕竟腹肌是短暂的，肚子才是永恒的。谢谢大家，我是小北，谢谢。
Hello， 大家好，我是小北。啊，你们真好啊！然后刚才我很少开场，然后比较紧张，我就问很多老演员，我说这个第一个开场是不是很难讲啊？他说小北第一个开场不难讲，就是难晋级。我心想用你说呀，你知道？然后今天的主题呢叫做这不就是钱吗？其实特别像我买东西说的话，因为我这个人特别爱买东西，而且我是属于特别听劝的那种人。我现在最怕的人就是李佳琦，即使他现在这么火，他一次的直播我都没有看过，因为我知道我一看他直播肯定会买东西，而且我还会劝自己，我说今天这个东西不买就有点吃亏了吧，而且家里确实也缺管口红。你们乍一听可能有点奇怪，但其实不奇怪啊。我之前的工作呢是美妆博主啊，当时我做美妆的时候做得很早，然后当时李佳琦也没有火。有一天我老板又叫我，他说小北你来我办公室。我说怎么了老板？他说我观察你好几天，我觉得你可以试一下做美妆博主。我说老板我这个长相不太合适吧？他说你不懂小北，你这个长相在美妆这个领域属于剑走偏锋。我说老板这有点太偏了吧。我说而且我也不喜欢这个事儿。我老板说这样小北，你不试一试怎么知道自己不喜欢呢？有句古话说得好， Never try, never know。 我说老板这不是古话吧，这不是古话吧？而且最重要的一点是我不会卖口红。老板说这样小北，我教你啊，很简单卖口红，你就说买它。我这玩意儿咋可能有用呢？我现在很后悔，真的很后悔。听说他前两天已经落户上海了，我更羡慕了，你知道。但是我当时听到买它这个词，你知道那诡异的程度，就像一个脱口秀演员在舞台上讲段子，讲完一个梗之后跟观众说笑吧。如果能够再给我一次机会，我想说好羊奶选蓝河，蓝河绵羊奶全羊乳配方，朋友们买它。我这个人真的很爱花钱，但是我希望把钱花在刀刃上。我不想因为去那种旅游景区旅游而花钱，因为我觉得旅游景区最好看的样子就是在宣传片里的样子。你要想了解那个旅游景区什么样子，就不要相信他的宣传片，就像你想了解一个女生长什么样子，就不要看她的朋友圈，都是骗人的，是吧？而且那个旅游宣传片会把景点拍得很好看，四季包括各种角度，包括有航拍之类的。我到了那种旅游景区不可能跟一个鸟一样，我说我上面是好看啊。啊！可以啊，我这都能假想。空气好，这种空气好，人也少，可以说几乎没有人了。我就觉得宣传片不应该拍太好看，太好看的时候去了之后会失望，但不应该拍太难看，太难看没有人想去了嘛。我给旅游局提了特别中肯的建议，我建议他们在宣传片上面啊打上码。我会特别想去看。而且我这个人真的很爱买鞋子，但是我总是被一些饥饿营销的手段弄乱了阵脚。我买鞋子的时候总会看到库存紧张这四个字，每次一看到库存紧张我就特别紧张。每次把那个鞋子放在购物车里我还没那么想买，他一库存紧张我说有点好看啊，我就会给他买下来。因为我知道鞋子没了厂家不会再做，但钱没了你还有蚂蚁某贝。库存紧张这个事儿真的让我买了很多鞋子，然后我又穿不过来，然后我就会放到二手网站上卖掉。我现在基本的购物习惯就是正价把那鞋子买回来低价卖出去。我在二手网站的网名叫做球鞋大善人。哎呀，我这个购物习惯导致我现在越来越穷了，我现在欠马云很多钱。但是我特别喜欢那句话，就是花明天的钱还今日的愿，我特别想花下辈子的钱还这辈子的愿。我现在特别期待我负债累累的离开这个世界，而且家里也不会出现那种争财产的画面。当时我估计我有三个孩子，然后躺在床上我说你们三个呀都别跑。爸爸有一笔巨额的负债需要你们偿还，一共是20万，啊，你们也不要争了啊，一人还6万就可以了。肯定还有个善良的孩子说：“爸爸，爸爸，那2万怎么样？爸爸在二手网站还有几双 AJ 可以变卖。”就我这个人的人生准则呢，就是及时行乐，在条件允许的情况下，如果遇到喜欢的东西，你就买它啊；如果遇到快乐的事情，你就笑吧。谢谢大家，我是小北，谢谢。啊，然后我说爱拍不拍，我就讲完我走了。第一个演员演那么好，
我就超紧张，我就想说完了，我可能要待定了。看着四个领衔员都拍灯了，我就有点压力。下一位演员啊，也是本季的一匹黑马，从第一个赛段突围赛的时候就是在淘汰的边缘啊，就硬挤进来，因为表现确实好啊，让我们有请小北。好看帅，Hello， 大家好，我是小北。啊，今天是这个三分之一抢位赛啊，然后没有主题，非常舒服，我就给大家分享一下我最近的困扰。我最近的困扰就是，我真的很喜欢女孩子，但是我发现我永远无法了解她们，甚至不知道怎么跟她们相处。我到现在还不知道我女朋友来大姨妈的时候我该怎么做，我只会跟她说，多喝热水啊。我知道这句话很让人失望，但是这是我知道最有效的医疗常识了。我再往下说真的一句不如一句，我再往下说就是你少吃辛辣的呀，你早点休息吧。你怎么又生气了？你这么抢我也没办法，很让人失望。而且我这个人谈恋爱有个最大的毛病，就是我很好奇我女朋友之前的男朋友怎么样，我真的很好奇。但是刚谈恋爱的时候不能马上问他嘛，显得目的性太强了。有一天我突然就在那自言自语，我说那个，你想不想了解一下我的前任啊？我女朋友特别惊讶，她说你不说我是你初恋吗？我说你没忘就好，没忘就好，怕你忘了，怕你忘了。嗯，那你前任怎么样啊？我就开始入正题了，你知道，我说你前任怎么样？然后她说你确定要听吗小北？她说这句话之后我觉得好像不太确定，因为我能想象到她说什么我不可能开心的。他说他前男友多么多么好，多么多么好，我觉得爱的前男友。他说他前男友特别差，说他好吃懒做，不务正业，爱玩游戏，不会照顾人。我这男的不是我吗？我算了，我不想知道了。然后女朋友过了一会儿，她说他挺帅的，我就有点生气了。我说我不是不想知道了吗？我就开始追问他，我说能有多帅，男的有多帅？他说有点像彭于晏。我说长得像彭于晏也还好，也还好。也还好，他说身材也挺像的。然后女朋友很敏感，知道我生气之后开始马上哄我，她开始骂她前男友。她骂之后我更生气了，因为她骂了整整20分钟。那20分钟里还有很多细节，包括他们曾经去西安旅游啊，巴拉巴拉说了一堆。她不说还好，说了之后以后的日子我吃到 biang biang 面，看到兵马俑，我都会想她的前男友。他前男友现在我脑海里是西安的旅游形象大使。而且那个旅游形象大使还是彭于晏，你说谁受得了？真是受不了。但是我对那段感情印象还是非常深刻，不仅是因为彭于晏嘛，是因为我当时跟他大学分手的时候那个对话我到现在还记得。我给你们重复一遍那天对话。那天对话是这样，他说小北啊，你是个好人，咱俩分手是我的问题。我说你有问题改就可以了呀，没有必要这样对自己。他说不是小北，你没听我意思，我觉得你情商有点低。我说情商低啥意思？啥意思？他说这样小北，我跟你说不太清楚了，那个我想让别人了，咱俩分手吧。我说那我咋办啊？他说小北，要不你多喝热水吧。我转身就开始走了，你知道，我那时候以为自己走得很潇洒，但没有，我转身就开始哭了。我那时候一直以为成年哭跟小孩哭一样，都是这样哭，都这样哭，你知道？但那天我哭不是，那天我哭这样，你知道吧？我边哭边觉得自己像头驴。我边哭还边想回头看，万一女朋友追上来说啊，宝贝儿不分手好不好？我们跟以前一样，但我们哪怕这样回头，你知道吗？显得我没有尊严。我就开始边哭边走，走一个大树旁边，我开始围那个树转。我想转了一圈总能看见了吧？结果转了一圈之后更难过了。第一是发现我女朋友已经走了。第二是我转了一圈之后感觉自己更像头驴了。然后我就哭得更难过了，我就然后哭得特别惨。然后我想整理好心情之后马上冲进宿舍里，不让任何人知道，这样子实在太丑了。但那天已经12点了，我室友好死不死还在打游戏，我一冲进去我们四目相对特别尴尬。他说小北你哭了。我说我最近压力有点大，最近。他说啊，他说最近考试压力都挺大，你快点回去休息吧。我说好，我刚要走。他说你等会儿，小北，
你刚听到外头驴叫吗？就是，谢谢阿五小北，谢谢。Hello， 大家好，我是小北。哎呀，没想到已经到半决赛了啊！说实话，有点比不动了，身体有点吃不消了。前两天导演组问我，他说小北你是不是创子里枯竭了，我说创子里还好，我感觉我阳寿快到了，真的太累了你知道吗，真的不能再搞笑了，再搞笑我就要进决赛了。我今天最后再给你们嘱咐几句吧，然后一会儿你们笑的时候就大声点啊，我想风风光光的走啊，真是太累了你知道吗，有时候我就在反思自己，我就说小北你这辈子是不是成不了什么大事了，因为在我印象里能成大事那种人都是每天精力非常充沛的人，都是每天早上一床就啊我来了都这种你知道吗，那我每天早上起床什么样子吧，我每天早上起床就又来了，我说我还没有准备好你知道吧，有天看到一个新闻一下击中了我，那个新闻写搜狐的张朝阳每天只需要睡4个小时，我每天需要睡12个小时，我要睡得饱饱的，你知道4个小时什么概念吗，我看了我的手机，我手机显示我每天玩手机的时间是4.5小时，如果条件允许的话，张朝阳甚至可以当我的护工。照顾我的饮食起居，你知道，我都能想象那个画面，你知道，我躺在床上，我说小张啊，我一会准备玩会儿手机，啊，你就一会儿把今天的觉睡了吧。然后那个时候就非常焦虑你知道，我怕自己得了什么病，我去看医生，我说医生看看我是不是快要死了呀，天天这么累，医生号了有脉说小伙子啊你不会死，你不要紧张，你就是普通的肾亏，我说大夫我还不如死了算了呢，但是我是个很乐观的人，突然就想到了一个我特别适合做的职业你知道，我觉得我特别适合做 idol。听我解释啊，为什么适合，我觉得我这个身体条件啊基本能拒绝所有诱惑了，我都能想象到假天我在大街上走，突然有一个漂亮的女粉丝过来说哥哥我们谈恋爱吧，我说哥哥呀没有这个经历，哥哥比起爱你来说呢更爱活着啊，不说了哥哥走了拜拜，好了别追了哥哥跑不动了。然后医生给我唯一的嘱托就是说让我平常多运动，然后我就开始了解很多运动，你们知道最近很流行的运动叫做飞盘吗，啊，就是你们现在心里想的那种狗玩的，我觉得现在就是人玩狗已经满足不了人了你知道吧，现在已经出现了人玩人的现象，然后一开始我玩的时候我还不太懂，我还特意借了条狗，到了操场之后发现只有我一个人带狗，我还跟那个边牧说呢，我说今天要辛苦你了，然后那天没想到主角是我，知道吧，我贼累那狗贼无聊你知道吗，然后那天杨门也在，杨门欠儿灯跟我过来说小北玩狗有啥意思，玩狗不如当狗，说完之后杨门追着飞盘就出去了你知道吧，我给你解释一下飞盘这个运动啊，其实很简单，飞盘这个运动就是几个人对几个人，然后来回扔飞盘达阵得分啊，那个场景怎么形容呢，就是你们想象有个草坪，然后大家都跟狗玩但是没有狗，大概就是那样的运动你知道吗，当时我还不会玩，然后我在那儿有点局促，我就说哎呀我怎么不会玩怎么办啊，然后有个人过来说，他说小北你不要着急啊，一会儿会有人训练你的，结果真的就来了个教练你知道吧，然后他拿着一摞飞盘，我们排成一个队，然后教练拿着飞盘说跑，然后你知道吗，我当时还笑话呢，我说这也太可笑了，到我这儿我唰一下就出去了你知道吧，当时那飞盘飞得有点高，我脑海中出现3个字用嘴叼，然后最后训练完之后教练说哎呀这个我们排成2个队吧，然后大家一起握个手你知道吗，我下意识这样举了起来你知道吗，我当时就特别怕那个教练突然说坐，我心想教练你不会叫我巴甫洛夫吧，而且里面的人都跟我不是一个世界的你知道吗，真的有很多爱健身的男生，然后身体非常健硕，然后争强好胜那种感觉吧，我知道绝对不可能啊，但他们特别像 Rock 呼兰的串儿。
刚写出来跟你们笑的一样开心。我觉得这也太好笑了。没想到。然后我当时还问教练，我说你们平时都怎么锻炼啊？他说三分练，七分喝。我说喝？他说对呀、啊，喝经典有机 A2 纯牛奶，每百毫升有3.8克原生乳蛋白，高营养更亲和，是健身人群的好选择。然后当时我就说，我那三分练是啥呀？他说，然后教练掏出了一瓶经典有机奶，他说小北看见了吗？我说看见了。他说跑。这期节目播出之后呢，收到了很多私信啊，有一部分呢就是建议我的脱口秀怎么讲啊。有一天特别有意思啊，有个网友跟我说，小北看了你的脱口秀之后能给你提点建议吗？我还没打不能，他说那我继续说了哈。他说我建议你多读点书，我特别喜欢庞博呼兰那种高级的脱口秀，我听说特别生气，我说你喜欢他们就看他们去，他们不是还健在吗？我说我属于另一个品类的，你知道，我属于那种没文化脱口秀。而且我觉得脱口秀演员这个身份就应该多姿多彩一点，你知道吗？什么样的人都有。我觉得假如舞台上有50个呼兰的话，也会非常奇怪，你知道吗？你感觉你看都不是脱口秀，你感觉去了个哮喘病医院。这还绝着，还喘上了。而且你们想象一下，假如舞台上50个呼兰的话，你们真的觉得好笑吗？啊，确实有点好笑。大家也看得出来啊，现在我这个人啊，不仅没文化，哎，我还没礼貌，你知道吗？前两天我朋友问我，他说小北，你们那个公司那个 CP 是真的假的？我说关你啥事儿啊？他说小北，你说话怎么这么冲啊？我说那咋了？当时我问他俩的时候，他俩就这么跟我说的。确实现在说话有点冲哈，然后前两天去外地演出的时候，在机场办值机，我刚把身份证给那个柜员，那柜员跟我说，不好意思先生，我们这个飞机满舱了。我说满舱是什么意思？他说满舱意思就是这个飞机坐满了。我说啥？我已经上去了吗？他说那倒没有，但你现在已经上不去了。我当时特别生气，我说那怎么办啊？我晚上还有演出呢，还有300多人等着笑呢，我不去他们笑谁啊？啊，给我气的，我说他们几个能行吗？柜员看了一眼说，确实不行，我们马上给你解决。然后我说你赶紧给我解决，我当时特别生气。他说先生，我们有一套方案啊，就是半个小时之后呢，还有一个航班飞过去，同时我们会将你这个经济舱升成为头等舱。我说刚才说话声音是不是有点大了？我不知道你们怎么样啊，我平常坐飞机的时候特别喜欢坐在靠窗的位置，你知道，我觉得很舒服。当我每次都怕我坐靠窗位置的时候，旁边坐一个人对窗外的景色分外好奇。那天就是这样，你知道吗？那天我刚坐这，旁边过来一个大哥，你知道吗？他刚坐在这，脸就凑这儿来了。那个大哥长得什么样子啊？就满脸络腮胡子，长得特别壮那种人，你知道吗？我当时特别紧张，我特别怕他看着看着突然亲我一下，你知道吗？然后观察了一会儿，发现他只是想看云彩啊。我就想怎么避免一下这个尴尬呢？你知道，我准备闭眼睛眯一会儿。然后一个小时之后一睁眼，大哥脸还在这儿。当时我就特别的紧张，我说这怎么办？他不能一路都这样吧？当时我就没有办法了，你知道吧？然后我就亲了他一下。对，拍得好好，对，他拍得好棒。就是你怎么避免尴尬？首先你要尴尬起来，你知道吧？把主动权掌握在自己手里。后来你大哥再也没看过窗外，只看你。我这个人啊，虽然没文化没礼貌，但是还是有优点的，你知道，我这个人很孝顺啊。我现在一有时间就回家，而且我跟我爸妈的关系特别好啊。每次一回家，我跟我爸妈第一天无话不谈，第二天无话不谈，第三天无话不谈了，不谈了，你知道。那个时候你就会疯狂思索啊，找点话题跟你妈聊天什么的啊，然后找一些事情。然后那天我突然想起小时候发生的一个事情，就是小时候我妈突然有一天问我，她说儿子，你想不想要一个小弟弟小妹妹陪你啊？我说如果家里再多一个孩子的话，这个安全问题我可负责不了。
当时我觉得自己贼幽默，我觉得从小就是脱口秀演员，就是爱开玩笑，你知道吧？我就想起这个事儿之后，我就问我妈妈，我说当时为什么问我这个问题啊？我妈跟我说，当时确实怀了个孩子，然后当时因为我说那个话，她就没要那个孩子，然后当时我听了之后特别难受，然后眼眶都红了，我不知道说什么，然后我妈跟我说，是不是开起玩笑？我说妈，我好像知道为啥这么没礼貌了，你知道吗？我当然开得起玩笑了，我今天在台上讲的这几分钟哪句不是开玩笑呢啊！希望大家以后都开得起玩笑好吧，谢谢大家，我是小北，谢谢。Hello， 大家好，我是小北。啊，今天呢这个有个主题啊，是恋爱，我想和你谈谈。其实我想说的是恋爱综艺，我想和你谈谈啊。我去年上了脱口秀大会之后呢，有恋爱综艺找过我啊，然后当时经纪人跟我介绍，他说这是一个艺人和素人谈恋爱的节目，那么我说我作为艺人来说还要多了解一下，对不对？我说那这个节目有多少个素人呢？经纪人说加你一共30个。我说行吧啊，然后当时又联系到导演组，导演组给我介绍这个什么节目，这是5位女艺人和30位男素人的一个恋爱综艺。我说你等会儿，我说5位女艺人和30位男素人在同一个屋子里，这是个平等的恋爱节目吗？这不是女明星快乐屋吗？你不见得快乐。然后没有去啊，我就开始看恋爱节目。这两年真的非常多恋爱节目啊，现在恋爱节目真的很假，我很难带入进去，因为找的都是一些俊男美女，工作体面，身心健康，这种人怎么可能是谈不到恋爱的人？就照着我这个刻板印象来看，我觉得他们不伤害别人感情就不错了。而且之前确实出过事儿，上了一个热搜，当时一个恋爱综艺啊，两个素人在一起之后，发现这个男的跟别的女生聊七七八八的啊，然后被网友一顿锤，当时我都懵了，你知道吗？那是我第一次听说素人人设还能崩的。我觉得节目组啊，如果真的想为我们这种老百姓做点实事的话，你知道，他就找一些那种单身很久、母胎 solo、渴望爱情、生活朴素的，比如我的朋友何广智。解决一下社会问题，你知道吗？而且现在恋爱综艺真的太气人了，你知道那些人都太会演了，我太生气了。我跟你们讲，我有一次看个恋爱综艺啊，一对男女去逛超市，当去冷藏区的时候，那个女生准备打开冰箱拿一个东西，男生突然说，你等会儿，你离冰箱远一点，不要冻到你。我说等会儿，我说什么叫冻到你啊？我说这个女生是不会使用冰箱是吗？如果你不说的话，她就马上进冰箱里了是吗？她说你走吧，我到家了。不知道怎么想的，你知道吧？然后这个女生过两天呢就真的感冒了，只能说巧，对吧？然后男生第一反应就是开车然后出去买药去了。这种节目一般都有观察嘉宾，观察嘉宾看到那个镜头都疯了，他说，哦，他也太甜了吧。我说哪儿甜了，我说这不就是卖卖骑手吗？那个观察嘉宾很大的责任就是烘托现场气氛，你知道吗？尤其是有一男一女在一个私密空间的时候，他们就会让讨论，他说现在一男一女在一个私密空间，他们的感情很容易急速升温。我说你放屁，屋里还有几个摄像大哥呢。不然会怎么有这么多镜头啊，你知道？我觉得现在的恋爱节目跟我小时候看的太不一样了，你知道？我小时候看的恋爱节目都很真实，我小时候看的是《非诚勿扰》。你还觉得那个，你还记得那个节目有多真实吗？就是一个男生上来啊，说大家好，我是……没等这个男生说完呢，那女生说这也太丑了吧，帮就把灯摁了，你知道吗？然后随着那个男生介绍自己，然后就听到那个噔噔噔噔噔噔，然后直接开始，可惜不是你陪我到最后，那才多真实呢。而且我觉得现实中的爱情啊，不会像恋爱综艺那么做作，你知道，因为现实中的爱情都是互相折磨。之前我谈恋爱的时候，我女朋友突然有一天问我，她说小北，
最近发明出一种能够让男人体验分娩痛苦的仪器，你要尝试一下吗？我说什么玩意儿？我真的是没听懂，你知道吗？我就上网开始查，然后弹出来第一个词条写的是男子体验分娩痛苦，痛到发抖，女朋友在旁边感动到泪流满面。我心想那是感动的吗？应该是笑出了眼泪吧，你知道吗？我还问我的女朋友说为什么要让我体验那个东西，那个东西那么疼。我女朋友说让你体验这个东西之后啊，你知道我们女生有多不容易。我跟你们说实话吧，姐妹们，我们男生体验之后第一反应不会觉得女生有多不容易，我们只会觉得还好是个男的，我下辈子还要做个男的，你知道，我要做男人 forever， 你知道。而且我觉得你不要让老公体验那个东西，你知道，男人那个德性你们还不知道吗？没有体验之前，你老公陪你生孩子的时候，你在旁边问老公你知道我多痛吗，你老公说啊，宝贝儿以后加倍对你好，所有包都买，所有家务都我做。假如体验之后你旁边问老公你知道我多痛吗，我知道啊。小伙子现场也好，而且这次疼了之后你得到了一个宝宝，上次我疼的时候只得到你的嘲笑。你看，就是现实中的这种爱情确实残酷啊，然后折磨啊，没有恋爱综艺甜，但是还是希望大家能够勇敢的在现实中谈恋爱，因为生活中体验了真实的痛才能体验到真正的快乐。谢谢大家，我是小北，谢谢。Hello 大家好，我是小北。哎，还记得我去年的表现吗？不记得很正常，第七被淘汰了啊，很正常。然后被淘汰之后呢，很多微博网友真的非常善良，很多微博网友给我发私信安慰我说，小北你加油，你是最棒的，我们会一直支持你的。但当时真的不用安慰了，你知道吧，因为当时我已经被淘汰一个月了。其实理由很简单，我觉得跟大家说大家一定能明白，因为我们线上节目是提前录制的嘛，然后第七期我被淘汰的时候我们才播了两期，而且我们签了保密协议，就是在节目播出之前是不能关注啊比赛进到哪一步啦，谁得冠军啦，王冕不配，这都不行，你知道吧。你非要 Q 我吗？这么招人恨的。但那个时候已经有人能认出来了。那个时候我在上海大街上走，突然有一天有个大哥认出来，他说：“哎，你是小北吗？讲脱口秀那个。”我说：“我是。”你好，你好。他说：“小北，今天我特别看好你，我觉得今天夺冠。”我说：“大哥，我加油吧，我加油吧，谢谢你。”然后我转身就走了。大哥真的非常喜欢我，因为我走之后他也没有走，他站在我的身后跟随我走路节奏，边在我背后喊小北冠军，小北冠军。我边走边那哭，大哥你别说了，我签了保密协议。小北劲好大哦，劲好大，劲好大。我觉得我到现在都不知道怎么去面对就是这种陌生人带来的热情和关心啊，不光是陌生人，就是我父母也不知道怎么处理。我现在上海工作嘛，然后我爸就经常会发一些安慰关心我，但是每次发来的话呢都有些奇怪，你知道，我爸经常会发，他说儿子干嘛呢，发张照片看看。我说爸我没照片，他说你现在拍一个。我说爸我那个我不先不跟你聊，去洗澡了，你知道。然后过一会儿我爸又给我发来，儿子你洗完澡了吗，我说你再这样骚扰我就报警了，我跟你说。真的，我爸的爱真的有点变态，你知道。然后我就想长大之后有一些自己的空间嘛，有一些选择，然后那种感觉，你知道，我想要的选择就是小时候我妈妈虽然每天都给我做红烧肉啊，但都不如我自己买的五毛钱零食香啊，即便我知道那是不干净的地沟油，但起码是我自己选的嘛，对吧。有一天我偷吃那个零食被我妈发现，我妈特别生气，说你天天不吃饭就吃这个油，你知道这是什么油吗，我说自由。我妈妈也没有跟我生气，就娓娓道来跟我说，那你知道妈妈做的油是什么油吗，妈妈用菜做的油是什么油吗，妈妈做的用是 I love you。 我这抠啊，我操，这个能取消吗，这个你打电话问，打电话问问。什么玩意儿。好了好了，镇静一下啊。然后其实越长大真的越跟父母相处不来，真的相处不来。我最受不了我妈妈一点就是我妈妈这个人真的非常爱干净，非常爱干净，甚至有些洁癖了，你知道吗？他洁癖到什么程度，我说出来你们可能不信啊，但这百分之百是真事。我妈妈有多洁癖，我妈妈为让家里的椅子不脏啊，我在家吃饭只能穿裤衩，这是真事儿，你知道吗。我爸爸呢也要这样，你知道吗。但我妈妈不一样，你知道吗，我妈妈有睡衣。我和我爸不配哦。你知道在我们家吃饭有个什么样的景象吗，
就是一个穿着睡衣的贵妇啊，和一对海尔兄弟。虽然吐槽我妈妈这么多，但是我还是非常爱我妈妈的，你知道，因为我妈妈非常支持我讲脱口秀啊。我妈妈第一次来看我讲脱口秀的时候，我在舞台上讲的就是这个段子，我妈妈在下面笑得前仰后合，非常开心，你知道。我爸坐在旁边一下都笑不出来。我今天讲的是，谢谢大家，我小北，谢谢。